带。哇！搭配呢这台泡茶机哦，会赠送各位呢这个提袋啊。你呢可以把所有的呢，包括益资源哦，你都可以把它装在这个提袋里面啊，随身携带啊，随身携带，走到哪里啊，就能展示到哪里，推广到哪里啊。所以相对来说呢，除了呢家里可以使用啊，中心可以展演啊，你呢随身携带呢也可以随时开扩商机啊。所以呢，简单来说呢，我们觉得它不只能可以定位在消费者的使用上啊，它在领导人的使用上呢，它也可以作为一个推广的工具啊，推广的工具。那我想呢，最后啊，针对这台机器呢，大家都应该已经蛮了解了。那还是有几个地方要特别的要跟各位领导人做一个提醒啊，因为呢，这个刚刚提到大陆的领导人呢，从4月多呢就开始使用了啊，他们有很多使用上所发生的问题啊，发现的一些问题呢，其实都是因为呢，有时候呢不了解这台机器的一些特色。那我们只要呢加以掌握的话呢，其实使用上会更加的顺手啊，更加的便利。第一个部分呢，我们在安装前哦，如果你这是一个新的净水器啊。这台新的净水器或是这个滤芯夹是全新的时候呢，请记得一定要先做放流的动作啊，一定要先做放流的动作，要不然它会形成呢，当你这边呢开始按出水，但是呢你会发现你的水箱的水一直下降，但是呢它不会出水啊，因为水呢都被益资源吸附了啊，所以呢你一开始啊一定要先在呢这个流理台呢，先做放流的动作，啊，把这个净水器呢，或是全新的滤芯夹呢，碳末先排掉，它里面的空气呢先挤压出来，让它里面先冲饱了水，啊，然后呢才开始呢移机到这边呢来做使用，啊，移机到泡茶机来做使用。因为一直加水不用，一直给它加在那里来过滤。也可以，只是说呢。我们基本上我们会希望放流啊，我们大家都建议要放流20公升嘛，啊，但是因为刚刚提到这个水箱只有2.6公升，啊，所以你整个这个过程你就会比较辛苦啦，就会好多次这样子这个装水啊，还在让它放水的过程也可以啦，但是会建议说直接放流会比较快的，会比较快啊。那再来呢，在安装的时候啊，刚刚有特别提醒各位领导人啊，一定要做这个标记线的画记，然后要确切呢，标记线是完全的没入，不会被看到，那代表呢，这个呢不会有漏水的危险啊，不会有漏水的危险。再来呢，在使用中呢，可能有时候你忘记要解锁啊，或是说呢，当你在使用的时候呢，因为你忘记呢里面没有水啊，所以使它的温度过高，都可能使这个机器啊不会反应。好，这没关系，你只要记得呢，把它呢解锁，或是呢让它再注入呢这个水呢，其实让它降温之后，它就可以使用。好，所以呢在使用中呢有些安全上的我们的呢设计的机制啊，然后提醒各位领导要特别的注意啊，特别的注意。那我想呢，现在呢是拥有这台机器啊最好的时刻了啊，因为呢我们在我们的特惠活动的期间啊，买益资源呢就免费的赠送各位呢这台泡茶机，包括刚刚的提袋，包括刚刚的提袋。那呢我们本来的活动期间呢是从11月26号开始认购啊，但是呢因为呢很多领导人跟我们反映啊，说呢26号的时间太晚了啊，所以我们现在呢已经跟厂商协调好。我们在呢下个礼拜呢就会正式呢开放给各位领导人来做认购啊，11月18号啊，所以呢这是呢在认购的部分是从18号开始，那上市的时间呢是12月4号啊，12月4号。搭配呢这一次的呢特惠活动，我们呢也会有呢电视广告的露出，各位领导人有没有看过我们的电视广告？啊，有没有觉得印象非常深刻？啊，我们用呢这个动画的方式呢，3D 动画的方式啊，然后呢来讲解我们的4大主要的这个特色啊，包括过滤、杀菌，然后呢保留有机矿物质跟什么，跟呢 NSF 的全机认证啊，所以呢我们这4项特点通过广告的推播哦。希望呢，让越多人看到，当然是越好啊。所以呢，我们不只呢在电视频道上播放，我们在网络上，现在很多年轻人都不看电视了啊，所以我们在网络上呢，在脸书我们也会投放广告啊。
不管呢是这样看电视的人可以看到，这个年轻人上网络的人呢，也都可以看到我们的电视广告啊。但是呢，这样就够了吗？还不够啊，还不够。那不够呢，我们要怎么做呢？啊，我想呢，我们来想想看，消费者啊，他的行为是怎么样？啊，我们现在消费者的行为都非常的这个精明哦。看了广告，你不一定呢会完全的相信广告啊，你就想说呢，我一定要自己求证一下哦。那求证管道呢，现在很方便啊，直接怎么样？上网到搜寻引擎啊，输入呢易资源，安利易资源啊，那看看呢到底呢这个机器啊好不好啊，或是呢到底什么是 NSF 啊？他在电视广告上看到一些讯息啊，他都想要呢在网络上加以求证。所以呢，我们也想到了这一点，所以呢，我们呢会透过呢我们的这个搜寻引擎啊，搜寻出来的结果啊，我们要确保呢我们的安利易资源的关键字广告啊，一定要呢站在第一位，啊，一定要在呢第一顺位呢就要被消费者看到啊，让他呢可以自然而然就可以连接到我们官网啊。或者是说呢，他可以看到从这个首页里面啊，因为我们都知道搜寻引擎它会出现很多结果嘛啊，但是呢，通常首页的资讯是最重要的啊，因为消费者他通常不会到后面几页去找资料，通常都是在首页，所以呢，我们要确保呢，除了关键字广告之外啊，我们的官网的资讯也要在上面啊。除此之外呢，大家要想想看啊，如果只有官方的资讯呢，其实消费者呢不一定会买单，他可能想要看看呢。不同的这个网站的这些内容，那呢，我们为了确保呢，其他的这些网站的内容啊，也是呢正确的啊，也是正面的，所以呢，我们也跟具有影响力的呢这些社群论坛的网站啊合作。我们怎么合作呢？我们有实际提供我们的易资源的净水器给这些社群论坛的这个编辑人员来使用啊。他们实际使用之后呢，也都非常认同我们公司的产品，认同我们的技术。所以呢，比如说我们合作的像 Mobile01啊，它是一个3C 科技非常知名的一个社群的论坛。所以这些编辑人员呢，他会从科技的角度来解析呢，为什么这台机器拥有呢这么好的一个技术这么先进的一个科技啊。那除此之外呢，早安健康。它是呢一个以健康为主的这样的一个社群论坛，它也从呢健康的角度来看看呢我们这台机器到底呢为什么可以带给家人100分的健康好水所以呢它实际上使用之后呢也会怎么样？也会帮我们写开箱文来介绍我们这台机器。又或是呢这个关键评论网它是一个新闻议题的社群论坛网站。那同样的呢，它也会用结合最近的一些时事、最近的一些潜水的议题来告诉消费者你会需要一台呢具有什么样功能的一个净水器它可以过滤铅，可以过滤一些重金属等等的这样的一个角度呢，来呢提供这些口碑的文章那这些呢，不管是呢我们刚刚看到这些搜寻引擎的关键字广告也好，官方的网站的连结也好。或是我们这边提到的这些口碑文章都会将呢消费者这些上网搜寻的消费者带到我们的这个新的网页上那这个网页呢会主要会提供呢4大资讯，这4大资讯呢其实也就是怎么样电视广告里面的4大诉求因为我们都知道电视广告只有30秒，只有40秒，消费者看过之后呢，可能就忘记这是什么内容只记得易资源，或是只记得 NSF， 那没关系，上网搜寻之后呢，我们就会让你呢看到这4大完整的资讯，而且呢，你不管是点过滤的功效，或是呢想要知道杀菌的功能，你点进去，你就可以看到非常完整的介绍，非常完整的资讯那只要消费者呢，这些潜在消费者有需求，然后呢想要了解，他一定可以看到正确而且呢正面的资讯。我想呢，通过这样子的一个过程不管是在搜寻能见度上呢达到第一，不管呢是在口碑资讯的扩散上我们呢让跟这些具有影响力的这些社群论坛合作，又或是呢我们自己的这些社群平台包括我们的月刊。
包括呢现在有将近37万粉丝数的这个脸书的这样的一个社团哦，其实呢都是一个很好的怎么样扩散传播的一个媒介一个载具哦。那当然呢，我想各位领导人一定也都是我们的最支持的这个分享者，会帮我们把这些这么重要、这么正确的资讯呢，把它扩散出去。所以我相信在这样的一个呢操作之下铺天盖地的呢，把我们的易资源的好，把我们易资源的产品把它推广给呢所有有需要净水器的潜在消费者那这样的结果我想呢，只会有两种结果只会有两种结果。一种结果呢，就是这些消费者怎么样，主动呢来我们安利，主动呢来接触各位的领导人另外一种结果呢，就是当各位领导人主动接触他的时候呢，他会很感激的看着你说你终于来了我呢搜寻了这么多资料就是不知道跟谁买好在我今天碰到各位所以呢赶快下定所以呢我想这样的一个呢资讯的累积这样的一个过程我们把它稍微整理一下消费者呢刚刚提到过年前要换机想要添购呢净水器，或是呢看到最近呢铅管的问题这么严重，就算你不是住在呢这些铅管的涵盖范围你水龙头可能含铅也是超标的又或是呢只要一下大雨这个水浊的议题呢，也常常让很多消费者都觉得心惊惊所以呢碰到这样子这些问题他呢心里产生了需求，产生了兴趣，所以他会怎么做他会想说我是不是要找一些资讯，看买哪一家的净水器，买什么样的这个净水器、净水品牌所以他刚好看到我们的电视广告，他对易资源有印象，然后呢也产生了好感。这时候呢，当各位再去接触他的时候呢，你再展示一下呢，透过呢我们的泡茶机展示我们的滤净效能，介绍我们产品它的优势的地方，告诉他呢，透过这一台，你全家人可以喝到呢100分的健康好水。最后呢，再跟他做个总结这台机器也认识了我们的机器，也认同我们的技术，也知道必须家里装一台净水器。那呢，现在是最好的时候因为呢，现在买净水器呢，我们还送你电子锅，还送你呢这台泡茶机所以呢，我想透过这样的一个流程呢，我们可以把怎么样，我们所提供的素材也好，我们所投放的这些电视广告、网络上的资讯都可以把它整合起来。然后呢，希望大家呢，透过这次的特惠活动我们可以呢再创易资源事业的高峰。